蒜苔白玉菇，好看又好吃。蒜苔切断，白玉菇去根，水开下白玉菇蒜苔，焯水捞出，油热倒入三个鸡蛋炒熟炒香，盛出备用。五成油温爆香葱蒜小米辣，加蚝油、生抽炒出香味，然后放白玉菇、鸡蛋、盐鸡精调味，大火快速翻炒均匀即可出。